Hello， 大家好，今天我要跟大家讲解的是102年学测的第15题哦。这一题还问说，下列哪些物质可以用来说明倍比定律？还有给氧、臭氧、一氧化碳、一氧化氮、水、过氧化氢、一氧化氮、二氧化碳，还有氧化钙跟氢氧化钙哦。那底下呢就给了几个选项啊，甲乙丙丁，反正就把两个凑在一起。那解这一题究竟需要什么观念呢？当然就是最重要的就是我们的倍比定律咯。好，那我们来看一下倍比定律的部分哦。倍比定律呢，其实它就是在讲的就是有两种元素，然后可以组成不同的化合物的时候，如果我把一个元素固定，那另外一个元素就会成简单整数比。老师讲得很清楚，学生听得很模糊，有没有听懂这是什么意思？我问大家一定没有懂。来，没关系，底下我举个例子，例如说，假设有 A 跟 B 这两个元素好了 ，A 跟 B 两种元素可以组成不同化合物啊，有没有看到？第一种是 AB， 第二种是 AB2， 有没有发现它的2不一样？这就是它不同化合物嘛 ，AB 跟 AB2 怎么会一样呢？那我们说如果我们固定其中一个元素的时候，也就是我们把 A 固定的时候呢 ，B 会成简单整数比，有没有发现它成简单整数比？1比2，这边是1，这边是2，1比2，所以这就是简单整数比啊。那我们来看其他生活中比较常见的例子。第一个就是 SO2 跟 SO3， 这就是我们所谓什么酸雨嘛。我们所谓的酸雨就是由这个所造成的，对不对？接下来呢还有什么？我们还有我们 CO 跟 CO2， 这个一氧化碳大家有没有印象？这个我们一氧化碳这个会中毒哦 ，OK 吗？一氧化碳是会中毒的。那接下来呢，我们来看一下我们的 CO2。CO2 就是我们二氧化碳嘛，就是很常造成我们的温室效应啊，或者一些我们全球暖化一些问题都是二氧化碳造成的。好，接下来还有呢什么 NO 跟 N2O， 这个是我们含氮的元素，这会造成光化学反应，造成光化学烟雾哦。那我们接下来看一下呢，我们将其中一个元素固定，有没有 ？S 都是一个，所以我们固定它；碳都是一个，我们把它固定起来；氧都是一个，把它固定起来。于是另外一个发现什么？它成简单整数比，有没有？这是2比3，这个呢是1比2，这边呢它是1比2，有没有？所以他发现，当我固定一个元素，另外一个会成简单整数比哦。好，所以我们这一题要怎么去选答案呢？当然就是我所谓的，我们来看到所谓的这几个选项哦。好，甲乙丙丁戊4个选项，氧的话，记得我帮你把化学都写在后面。如果不知道化学式，同学看后面哦，看后面，看后面，看后面，我这边都有帮你把化学式标出来了，有没有？好，大家还记得我们这一题在考的倍比定律吗？那倍比定律是什么东西？有没有人回忆起来？回忆。好，来，没关系，我给大家一个小小的 hint， 有没有在右下角？有没有看到了4个选项？第一个，必须要2个不同的化合物，2个不同元素，接下来组成不同化合物。接下来固定一个元素的时候，另外一个元素会成整数比哦。好，所以我们来看一下，第一个有没有2个不同元素？我们来从一项一项下去判断。第一个有没有2个元素？没有，它只有一个，有没有发现？它只有氧啊。第二个嘞，有没有2个？1个、2个有，但是这边有第3个，所以悲剧了。所以它就也是一样，它有超过2个元素不行。接下来我们来看水，有没有1个氢？接下来氧，氢跟氧2个元素嘛，对不对？好，接下来呢我们看一氧化氮。也是嘛，是不是氮跟氧2个元素，氮跟氧2个元素组成了不同化合物，一个 NO， 一个 NO2。接下来如果固定氮的话，我发现我氧刚好是什么1比2，对不对 ？OK， 所以氧化钙跟氢氧化钙有没有画写在后面？我发现第一个元素、第二个元素、第3个元素、第3个元素在这，有没有？好。所以呢，答案就是我们的丙丁啦。好吧，接下来是我们相关考题重点。如果你不懂定比定律了，请点这里；如果你不懂原子说，点这；如果你不懂质量守恒，点这；如果通通都不懂，拜托3个全部都点吧。